欢把周围朋友当成歌曲创作灵感的泰勒·斯威夫特，这回也疑似被别人写了一把。每周发布一首新歌的贾斯汀·比伯在光棍节发行了新专辑的全新单曲《All Bad》，歌曲中唱到某女人煽风点火拆散了他的爱情。直白的歌词被国外网友猜测，贾斯汀·比伯含沙射影抨击的这个女人正是塞琳娜·戈麦斯的好闺蜜泰勒·斯威夫特。不过泰勒姑娘也不是好惹的，她私下透露会适时写歌反击。